2026年的1月份，我们完成了一次耗时6天的公路旅行，从新泽西出发到佛罗里达，再返回新泽西，全长2000英里。我们在北卡的州立公园露营，在乔治亚的海边散步，在佛罗里达的沙滩捡贝壳。Wait, come back. We are going camping, okay? Good. Come back home. 谢了。早上6点叫瑶瑶、潇潇起床，瑶瑶很激动，早早的就醒了。潇潇习惯性的还得眯一小会儿才能起来。昨天呢，我们已经把大部分的物件，包括露营用的帐篷装车，所以今天早上把食物准备好就可以出发了。按照计划，从新泽西到佛罗里达，我们需要3天的时间。第一天我们开8个半小时，在北卡露营2晚。第3天继续往南开6个半小时，抵达佛罗里达。但是这2天东部降温了，我还挺担心我们的露营计划能否顺利进行。计划时间3年。我们这还刚刚坐车，你就不知道开始玩什么了，那就睡觉呗。过了这个桥，我们就到了宾州。开出去2个小时，我们到了 Delaware， 这是我们的第一个休息点。Ready? Let's go. 哦，上个厕所啊，去买点吃的好不好？走吧。特拉华州又被称为第一州，它是最早加入联邦的州，面积小，仅次于罗德岛州，人口自然也很少。我们只在这里做短暂的休息，活动一下筋，补充点热量，继续赶路。节省时间，我们就在车里解决早午饭了。所以 Delaware 一个很小的哈，没开多久就过了 Delaware， 就进入 Maryland 了。什么河？瑶瑶发现了一条大湖，前面不远的地方我们就到了巴尔的摩。穿过巴尔的摩的 Harbor Tunnel， 这是一个1957年建立的水下隧道，穿过去也就2分钟吧。我们现在开出来有3个半小时了，像我们现在从华盛顿的边上经过，再过了华盛顿就要到 Virginia 了。为糖果而发愁的潇潇，潇潇，你想要糖果啦 ？You want candy？ 长途旅行疲惫在所难免，好在姐姐愿意分享。对，share一下糖果就好了 ，OK。往前又开了2个多小时，到 Virginia 的 Welcome Center 了，出去休息一下。瑶瑶和潇潇正在数我们总共经过了多少个州。我们现在在 Virginia， 这已经是今天的第6个州了。不过 Virginia 是真的大，我们开了将近4个小时，终于抵达了今天的最后一个州北卡。进入北卡就属于美国的东南部了，整个自然环境也发生了变化，看到了更多更高成片的耸立的松树林。即使是在1月份，我们仍然在路上看到了很多的房车。Do you want to go pee-pee? Yes or no? Yes. 8个小时，我们终于到达了。傍晚，我们终于在天黑之前抵达了营地，位于北卡的 Raven Rock State Park。州中人很少，只看到了一些房车和1、2个帐篷。前面有房车哎，所以我们就在房车的旁边。我选的就是这个。啊，那旁边就应该是卫生间。所以我们是在这儿。抵达了，不敢耽误时间，我们得在天黑之前把帐篷搭好。我们这次带的是充气帐篷，想着会更容易搭建，但由于是第一次使用，所以还不是很熟练。可以出来了。铺好防潮垫需要找到帐篷的门、客厅和房间的位置对齐。虽
虽然在家里演练过，但现在我们连方向都已经找不准了。风太大了。趁着搭帐篷的时间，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我们所在的这个营地。Raven Rock State Park 位于北卡的中部。公园里面最有名的景点是一个乌鸦岩，一面约150英尺高的岩壁，还有很多徒步的路线，可以观鸟、摄影。露营的费用并不高，几十美金。房车露营的话会贵一些。夏天天气暖和的时候，人肯定很多。不过像这种大风降温天，也就只有零星的几个帐篷和房车了。等帐篷固定好后，我们赶紧把东西搬进来。天色很快就暗了下来，没有了太阳，整个人一下子就感觉到了凉意。这是一个一室一厅的帐篷，房间里头呢可以睡3个人。直接睡在地上是肯定不行的，一定要有一个比较好的床垫，最好是这种既可以充气又带有海绵的，支撑性好，而且不容易漏气儿。这是你的路线。 This is mine. 嗨，现在姐姐把这个睡袋打开。 One way. 喂，你要睡这一头。So very. 现在室外的温度已经只有0度左右了，虽然帐篷可以挡风，但温度还是很低的呀。好在提前准备了个暖炉，虽然只有一个小罐的煤气。毛孩子跟着我们一路，终于吃上了晚饭。 Some apple. 我们的晚饭呢简单一些，准备了水果、面包，还有泡面。大冷天的，能够吃到一碗热乎乎的泡面已经很满足了。要不然晚上风把我帐篷给吹跑了。It's okay, Fui. On your mat. 风 on your mat. 哇，用叉子搅一搅。好，再焖一小会儿，好吧？可以撑得住吧？慢慢吃。别忘了。Slow. Yes, be nice. Good. 吃完饭8点钟，外面的温度已经到零下了。去找一下我们的卫生间，然后我们去刷个牙、洗个脸，就钻到那个睡袋里头。营地里头有供家庭使用的卫生间，可以洗澡、洗脸，每隔一段时间就有人帮忙打理。冬天的原因，人非常的少，一点也不拥堵。这个厕所还是挺干净的。刷完牙、洗完脸，咱们赶紧回家躲那个。睡的。Yes. Oh, cold. 你是 leader。好。哦 ，leader 哪里走？ I don't know. 知道。妈妈 this way. 哦 ，I trust you。天哪，我跑哪里去了？我跑草地里头去了，看不见，啥也看不见。哇，这星星是我看到的最亮的星星了。快进去吧，王琴睡觉啦。Anybody home? 爷爷会打开吗？门在这儿呢。对啦。你是中间一点没？
晚安，晚安。昨天晚上好冷好冷啊！晚上睡觉，妹妹躲进了我的被窝，我把她的睡袋盖到了瑶瑶的身上。0度。早上起来发现帐篷上已经有很厚很厚的冰霜了。这个充气垫漏气儿了，然后取暖器也没有气儿了，所以后半夜就特别的冷。我们要开始打包走了，拜拜。丫头们起床了，赶紧去吃饭，我们马上要出发了。早上7点半的日出，我们得去找个咖啡吃点东西。这是一家小镇上的咖啡店，还有小孩子玩的东西。服务员也进来了，待一会儿暖和一下。OK。小镇比较偏远，这是我们在镇上找到的唯一一家咖啡店，主要还是想找个避风的地方取暖。整个环境是超级好。Carrie 给我们画了一幅 Kitty， 都是你自己画的吗？我们在咖啡店的时候，爽已经回营地收拾东西了。本来计划是在北卡露营2晚，白天的时候可以去爬山找一些独属于南方的鸟。但实在是不凑巧，前一周北卡还是20摄氏度，这2天就已经零下了。没办法，我们只能改变行程，继续往南开到乔治亚，找一家酒店，好好的休息一晚。傅毅昨天晚上估计也冻得够呛，可是也是潮湿啊，湿冷，跟家里都还不一样。South Carolina Welcome Center。来南卡的休息区买一点午饭，潇潇最爱的 Chicken Nugget。How many？ 数一数。20？ 4. Welcome to Georgia. 我们中午出发，一路往南开了6个半小时，抵达了乔治亚州。天色暗下来不久，我们在95高速旁边找到了一家旅馆。这是我们第一次带傅毅住酒店，并不是所有的酒店都允许带宠物，而且需要多交额外的费用，从30美金到70美金不等。但对于傅毅来说，这是一个绝佳的社交机会了。吃了一天的麦当劳太馋白米饭了，可惜旁边只有快餐店，明天一定要想办法找个餐馆吃中餐。今天的计划呢，是我们要去 Georgia 的一个 beach， 一个评价有4.9颗星的 beach。像去完 beach 之后呢，我们就需要去佛罗里达了，继续往南开，大概2个小时就可以到了。Continue for 7 miles. Jelly Island。过了这个大门就上岛了。收费站我们需要交一个过路费，10块钱吧。每辆车按车收费，每辆车10块钱。吉扎尔岛是环境群岛之一，也被称为世外桃源。岛上的基础设施非常齐全，有酒店，有购物的地方，散步、骑车、遛狗都是大家喜欢的休闲活动。不过今天我们的目的地呢，在这儿 Driftwood Beach。哦，再往前走，我们就可以看到 Ocean 了 ，North Atlantic Ocean。你看，它这边比较有名的就是这些树，被海水侵蚀过的一些树。哇哦，好大一棵树啊！妈妈，这个像 Mexico。为什么像 Mexico？ 是吗？这棵树好多年前还是茂密的叶子，
现在就完全被海水侵蚀成这个样子了，好壮观啊！从海边出来，继续往南开了1个半小时，我们终于到达了目的地。因为这次是出差旅行，不能继续带上毛孩子了，在公司旁边给他找了一个托儿所，每晚50美金，跟住酒店差不多的价格。拜服役。服役超级兴奋，还没有意识到得和我们分别2天的时间呢。把服役送到托儿所，我们终于可以去饭店吃饭了。在旁边找到一家评价非常不错的过桥米线，超级赞。晚上没忍住，又光顾了一次。I'm nervous. Why? 社交恐惧症。It's just a hotel, Mommy. No, it's not just a hotel. 因为我一直是远程工作，公司组建了一次团建，那这次呢是全家一起出动陪我出差。怎么说呢，会有一点紧张，因为好久没有和同事面对面的交流了。但事后我会觉得这次的团建非常有意义，人和人之间面对面的交流是不可缺少的。我去公司的时候，爸爸就带着瑶瑶和潇潇去了海边，捡到了心心念念的贝壳，因为答应过老师和朋友会给他们都带过去一份。